今日大多地区迎接金秋来临，气象局预测这个周末会较为和暖，听日最高气温有摄氏20度，听日之后一直到礼拜日都有充沛的阳光。随着秋天的来临，由今日开始直到12月21号，日照时间将会越来越短。根据2015年西人通胜农民历的预测，跟住落嚟的冬季将会较之前寒冷，不单止多雪，而且气温亦会低过平时温度。